吉安乡斯达岸部落发展协会第一届第一次会员成立大会19号举行，选出了第一届理事长。在李监事推举之下呢，是由余桂美担任第一届理事长。余桂美表示说，未来协会推动传承部落文化，让所有族人可以了解庆典时的传统美食，也要举办各式的文化活动。参与活动当中呢，还可以培养亲子互动，营造族人的合作和谐，要发扬泰鲁格族的传统文化。西城乡公所。耶！好，我们斯达岸站不站？站。在新城乡长何立台、吉安乡长余淑珍、立委副主席吴初主任蔡瑞章、换县议会议长秘书、吉安乡民代表李正华、翁文谷、林中达、高德安办公室主任、县议员陈美莲、副处主任等长官共同来祝福花莲县吉安乡斯达岸部落发展协会首届的成立，共计有60多位会员齐聚一堂来选出李监事，经过3个小时时间和程序，并且选出第一届理事长。在李监事推举之下，由余桂美担任第一届理事长。300年前，我们泰鲁格族的子孙哦，都是来自利物溪的上游，还有沙卡达。有4个部落，其中一个部落就是我们的斯达岸。好，日据时代呢，因为日本人就是在昭和22年陆续将我们的主人迁徙到我们吉安乡的清水跟宫泉等地，其中居住在宫泉的主人的部分都是来自斯达岸部落，所以现在就是现在的吉安庆丰村的11街跟12街，所以现在主人仍然称为斯达岸部落。因为今天要成立这个协会的话，就是要了解部落的一个寻根历史的一个轨迹，然后我们就是凝聚我们下一代现在的子孙居住在斯达岸这个部落这个部分，然后一起努力，让下一代了解。好，我们以前的祖先就是从斯达岸，就是从利物溪好上游那边过来，所以我们现在就成立这个协会，要做一个传承跟寻根的一个部分。今天选举之后，我们的李监事好，我们会一条心团结，把我们的把我们的文化然后传承给下一代，所以我们邻居很多很多的一些在过程中会比较辛苦一点，但是今天成立，我们就把它当作是我们斯达岸部落的一个喜事。余桂美表示，现在没有担任任何公职的工作，一个人可以完完全全的来付出协会的重大任务，并且有坚强的李监事们作为强力的后盾。余桂美表示，未来以发扬传承泰鲁格族斯达岸部落传统历史文化，营造健康具特色的部落，关怀部落族人，增进部落族人的福祉为宗旨。记者 Johnny 江江报道。